过去是咩道啊？啊，咱去过173，伊啊上尾啊作者。过73。咱这边甲大家研究到讲，恶人行恶，从苦入苦，从名入名，谁能知者？咱等到这，咱就继续吼。独活诸尔，教以开示，信行者少，生死不休。咱从读者来研究吼。独不敌逆，这个独活诸尔，这个尔就是讲亲近尔啦。健康亲近的意思啊，意思讲，你当一个人嘛，成就较圆满，那么你社会经验嘛足济的话那么你的耳根啊，对比较容易入，亲近入就是讲咱也甲你开始甲你讲的话你拢比较足紧接受，听会入耳啊，对啦，为我诸尔，就是讲。有智慧圆满智慧社会的应用了愈圆满那么伊对一切社会事物各种的一寡声音啦，这声音的话，伊也听到有听到的话伊拢会去思考所以思考了的时阵善不善啦清净无清净来谈论啦会趁钱袂趁钱的话，伊知识经验甲伊的投资方式。所以讲伊会比较较容易去得到好处，当趁到钱啦。安尼若无的时阵咱有当时咱的经验无够社会应用的话人甲人做伙，员工做伙你若咧做工课的时阵拢甲一个观念讲，我若做我趁钱转来，若有时间讲来倒迄个唱歌来娱乐，但是唱歌娱乐这是一个足正常的代志。但是有当时去的时阵，一个所在人为甚至环境无介了解，有当时伫会抓出一寡代志。但是你若有社会经验的话，较侪的话看社会形形色色啦那么电视的迄种资讯的广告，所以讲你会知影讲这种若去个所在顶比较较复杂所以你所选择方式的话，你会选择讲较无复杂的所在安尼意思就是讲。咱有一寡善不善的代志的话因为你社会经验较有，所以讲你就较袂去犯错的。所以独活之儿的话，咱用生活中的方式来谈论这独活独不的独活就是讲你圆满智慧的成就这佛尊伊咧教化对啦伊所听到的耳是清净的，所以讲头讲清净，所以讲知影一切。所以人讲闻声救苦这闻声的是耳根闻性，亲近的闻性所以讲对者讲你若讲无爱讲有去伤害着，无爱去对着黑暗的所在、烦恼的所在你必须落爱像佛这种教法，佛的成就，甲咱教法，那么伊较互咱有啥，较袂讲去伤害着所以讲爱听这个圣贤道啦，老师圣贤道啦。所以讲咱若听老师圣的甲咱教导的话那么咱就较袂去伤害。这谈入告示，独尔之尔，意思是安尼讲所以教义开示，信行者少伊的教义所以讲咱不如讲咱从个种教学贪嗔痴是正常的生活，毋过因为这贪嗔痴起的心不足，咱家己内心不足，所以变成一种伤害。既然较伤害的话佮咱讲咱爱对着清净贪嗔痴咱无法度去了解，你嘛了解讲有当时若内心的需求不足的话，会去伤害着。咱拢知影，佛的教法嘛安尼老师的教法嘛是安尼甲咱讲，社会种种因随一寡资讯嘛是安尼互咱显现出来。毋过就了解咧，但是行者少。就是讲，要去真正讲去调整，会无伤害对啦少，有哪有少，这就是谈论到就是安尼所以讲咱讲老师咱去读册的时阵老师讲教导足济一寡资讯，叫咱落爱中华节义啥物货，咱拢大家拢嘛知影，拢嘛信这中华节义袂去伤害着拢好
毋过偏偏呢，离现前的时阵，朋友的引诱之下，咱家己无法度自拔，结果你嘛伤害着。这就是安尼啊！你若是讲会晓去想着讲，这有啥时啊会是伤害着，你注意一下。那你就无共款。你看我社会资讯你有啥看？有啥时啊拢成群结队，拢全部归队的对啦，拢去咧了代志的。结果咧，你就伫即队的内底，你并无去了代志啊。毋过归队内底你教人去，若有问题产生出来的话，你煞假咯。你嘛知影讲迄种归队处理有代志处理去卡拉 OK 出个问题产生出来的话拢会伤害，大家拢爱小听，都变成伤害啦。你当毋知，你嘛知。这就是讲一寡咱社会上的方式甲生活中的方式，所以甲咱教到有智慧的行者，甲咱开始的资讯如遮印证伫生活中。但是咱了解，毋过要去行改变就少。你若讲会晓去改变的话你就袂去参与，你就不会参与你的离开。那呢，你就无去了代志。所以这意思是信行者少。所以讲生死不休，恶道不绝，生死六道轮回一直轮转，无休困。是为什么较安尼？个恶道不绝。因为咱伫咱每一个次第的空间咱讲做人时阵，伫生活中对咱拢做不善法，做不善啦，佮兼你著要开钱啦。要开的话，这真好。毋过你无遐享受的来源的话，你用各种方式去得到享受，毋过背后是伤害。因为伤害的话，你就有苦处，因果报应，也是去用赶做来去关。所以变成拢是互人烦恼所在，叫做恶道不绝啊。安尼就爱互人甲咱教导这个问题。这个问题咱认知这个时阵，咱就爱紧调整重点是讲，甲咱看到有这个显现出来。所以讲，咱就是爱去调整，看到这善甲不善的问题一道答来调整。所以恶道不绝，如是事呢，难可寂尽。像即种的世间人，咱一世一世，咱讲世间人啦，有当时咱讲迄个世人了，对啊，是讲咱即马即个世界的人啊，迄个世人啊，但是你若讲迄个伫迄个人迄个一代一代，咱人讲的是讲一代一代啦，传承了对了咱祖先一代一代传啦，但是法界的话是一世一世，所以咱人讲这个代。法界讲世就是讲你不如讲咱伫迄种四方天四方天的话伊是3万年的天然，但是伊六凡，咱经中讲六凡，就四方天其实六凡。六边的话拢是伊。咱人啊对啦，咱人啊做人道人啊对啦若享受了就去轮转。轮转你出世，你搁出世的话就毋是迄世啊。就变成讲你一世世是讲，伫迄个空间内底拢固定，到往返落来下生落来时阵无共伊咱人的话，即世你姓林、姓陈、姓叫做轮转以因果轮转，安尼变成讲毋是一世一世，迄叫做轮转，但是伫世方式无共款，差别伫即个所在啊。所以讲世人可进即个世人有使用这种方式，都要互大家来研究，这是世间的人世界世间人所以讲咱讲迄个人可寂尽，拢轮转。轮转的话你即马轮转又地间去出生就对啦，伫迄内底伫咧转，空间无共款，所以你拢该受果报。所以讲故有自然三苦无量苦恼，说故有自然的对啦就是讲自然的升起的对啊，它是没有造作，自然就是无造作，不过有一种缘起的造作，缘起的造作不是伊家己造作，但是咱人的对啊家己造作。咱要食较好，美用较好，咱发明种叫做造作。你自然的话伊是自然伫个所在经过风吹日晒的话，迄叫做自然性。自然性
所以讲吼，伊的时间会较久长。啊，咱毋是，咱是有照做，咱甲下只物件讲啊，我要来去甲做一个什么物件，就甲学，就甲讲，哦，甲落来破坏，然后较讲甲制造佫较好诶，伊佫遐讲伊，哦，所以讲迄叫做无全面。所以故有自然三途咯，自然三途的意思就是讲，要因果是因果，讲缘起的因果啦，吼，这还是谈起到自然性是，也是一种缘起的因果，哦，就是安尼。所以咱经典讲哦，百千万劫，如果做作的业若无尽、无清净，拄着拢爱用，拄着就爱受报。啥物自然性的因果？除非讲过程内底有迄种世缘结缘，哦，安尼较有法度较讲清净。所以讲，即个谈论到自然三途就是当然遮，啥物人拢无法度改变，迄叫做因果。因果，你所做作。善的善，不善的不善，拢自有果报，叫做造作。哦，造作，所以变成这因果是自然性，缘起的自然性。你若所以讲，咱来修行啦，若讲你有遐多样，你有认知才发生的话吼，若讲缘起成空，哦，缘不起的话，何必着成空？成有啥物要个谈到清净的性？哦，因为你无因，因有缘起来时阵，你着转缘，哦，甲缘了，你要转清净，这个因就清净。说菩萨为因，众生为果。哦，菩萨为因，就是讲这个因啦。哦，这个因的话，伊会产生缘，所以讲缘的时阵，伊就清净掉，马上清净啦。说因就清净，伊就无果啊。所以迄叫做自然三途，就是咧谈论到这自然性。也是讲因果吼会清净的问题，哦，所以讲你所做的话吼，百千万劫，如果讲你若无受报的话吼，你绝对拄着一定受报，哦，叫做自然的三途哦，地间哦出生，所以讲无量苦恼哦，辗转其中啦，哦，作些各苦恼对啦吼，你伫迄所在。啊，那呢？你即摆互人来讲，这无量苦恼，对啊，是咱一个因地。哦，每一个因地吼，也毋是啥是缘，对啊，搁下生落来。无你啊，伫一个因地诶所在，对啊，你还了因果，所以讲吼，你就降落来，还是讲受果报。啊，然后呢，像咱了解这个因的重点，受果报的重点即倒搭。哦，然后呢，是毋是咱落来拄因起的时阵吼？咱缘莫互去伤害着，吼，直接主缘来调整去。啊，缘人也讲你过去了因了做了有伤害啊，所以缘较紧啊，世缘结缘啦。哦，世缘结缘的意思是啊，修各种的功德的资粮道吼，来弥补啊，来世缘结缘，安尼叫做甲缘清净掉。哦，啊，无你所看，你如果讲有一个问题讲。伫利益起的时阵，你有法度看清楚这利益背后是伤害，然后呢，你莫互这利益起来甲你伤害着，安尼要安怎放弃？放弃意思讲清净，人帮会讲你够戆呢，啊人大家好，安尼去咧做啥物有趁偌济钱，大家享受我足快乐，哦，逐暗落有通好去借卡拉 OK 啉烧酒，哦，惊你无，哦，你要去无本钱，人别人去啊做一个要趁偌济钱，啊你也无爱去。哦，佫是背后是安怎？哦，因为你看到即个因起，哦，缘的内底因，这叫做因缘起的时候，看到后壁果是伤害，你看得到。所以讲我即个缘我来放弃，缘若放弃的话，因就清净。未来你果你就是清净，你无痛苦。哦，所以缘起何必成空？哦，即个是菩萨为因众生为空，即个意思。啊，你如果咱也有去认知这发生吼，那么伫生活中，哦，像头我讲独而诸而，独火诸而，就是咧意思嘛，是谈到遮呢。哦，看到因起无清净，受果报。每一个亲近不亲近的话，他一定受果报；啊，亲近一样受果报。哦，拢是起离落啊。哦，上去下来，哦，咱讲依因果啦，啊，来谈论到亲近上去，当然不直接下动，哦，能看得清楚。啊，即个谈论到吼，互人是安尼哦。啊，你若讲看这自然的发生，哦，产生出来因果性嘛对啦吼，是安。所以自然的因果性，较拢说什么？
啊，咱个迄种地球吼，咱住这地球所在吼，环境啦吼，空气污染啦吼，咱来调整，吼，唔通互伊就歹去，吼，加种我树啊，吼，啊有来平衡讲咱地球的土地，啊，这谈论到的话吼，那呢你看这自然的保护，吼，愈久长，咱这地球会佫会较久。迄个自然嘛，你认识自然的话是啊，所以咱即马世界拢讲空气污染啦吼，唔通放迄种个二氧化碳啊，啥物来净化啦，哦，就是这看到这问题，看到自然的问题啦。哦，咱拢去要尊重自然，把自然改变为非自然，为自然讲得到好处。这个自然讲得到好处，结果啦吼，这个自然嘛是自然必上来。哦，这个谈论到古人家。谈论到这哦，说贪图恶三毒，无量苦恼辗转其中，世事累劫无有出期，然可解脱。哦，世事累劫，哦，这世事前头甲大家介绍过啊，对了吼。世事累劫的话吼，经过足长的时间，哦，一世一世，这法界对法界的一世一世，哦，啊，人讲一代，以人来讲代，啊，代的话是周身一代，唔是你。法界的话，这世事累劫讲受果报都是你，享受的就是你，痛苦就是你，世事累劫啦。谈论到是这样啦。啊，你若代的话吼，你祖先和老爸囝儿是谁的话，唔是你，叫做代。这谈论到吼，无人的发生啊，对啦，讲无人介绍这个发生啊，对互大家做参考看嘛。世甲代的差别，认知一个所在。哦，说讲世事累劫无有出期啊！哦，因为受果报好坏拢是你承受，都是你自己本身要承受。他谈了到这哦，说然格解脱痛不可言啊！哦，你要解脱的话吼，又不可要解脱吧，足艰苦的，不可言啊！有啥不可言？哦，因为咱每一世的迄种因果啦，吼，到哪一个次第啊，吼，咱你若无认知发生，哦，要进入次第进入发生的话，吼，你别安讲，哦，你讲的话，吼，无法度，只有你自己本身自己了解，你在受果报的时候自己了解，可是你自己又不了解，为什么？拢大怨天尤地嘛，咱即摆享受啦吼，拢无去想讲较早人是安怎？你即摆若你痛苦了，我拢想讲较早我做得歹，我怎做歹呢？哦，甲人对面顶呢，计较执着就是一个痛苦啦。哦，啊，你若享受的话吼，你就较袂计较执着啦。哦，啊，若要计较你着享受的时候，兼计较来讲的话，就代表讲哦，你若享受，你着咧计较，代表你享受你问题。哦，除非讲你有伤害，若无伤害的话，哦，人讲每一个人该享受偌济的话，是你过去的累积，哦，甲即世拍拼，过去的德行的累积，甲即世拍拼，哦，啊，但是你累积甲拍拼，你问你家己，你是要享受偌济？哦，嘛是按照因果来啊，照过去咱互人的因果来。有迄钱都趁足济，过去的功德也足好，出世也足好。毋过到中年趁钱趁甲足济的时阵，人身体歹歹。哦，想要食的话，无啥要食，食袂落。哦，有的人你看嘛，你有当时去看找看一寡资讯看嘛，现实面就好哦。咱像咱年月愈来愈济，你也食愈少。哦，啊有当时啊都无爱食，所以讲哦，你若减食一项物件，你就已经失一项福报啊。无论讲所有的一笔啦，啥物就对啦吼。你少一分就对啦吼，你无爱，吼，你就减一分福报。哦，啊，你也试过看嘛？高血压啦，吼，啊是讲心脏病安怎啦？哦，迄袂使食啦，迄袂使食啦，吼，安尼你看卖，因为你钱存足济啊，吼，你迄袂使食，你就减一福报。啊，你钱存足济，有啥物搁减一福报？好，因果。哦，所以讲过去的德行甲即世的迄种拍拼话吼，咱爱伫过程的内底，你爱晓照顾你家己，但是咱拢袂去上去照顾啦。哦，拢是做谈安足欢喜啦。哦，等下一寡问题产生出来时，较来后悔讲，我咧拍拼，我毋知影安怎较会甲伊变安尼咧。哦，啊变安尼就病医直走啊，伊爱直食啊。啊，佫有遐人食佫足好呢。啊，若无遐人食的话，你看钱存足济，含遐若无人食，你看一点福报都没有。
迄种上痛苦，种最痛苦呢？哦，咱食水啊，水就对啊，滴一个尔就吐。你也看吧，安尼你看有痛苦无？哦，所以这谈论到吼，这里面又谈论到类似这种问题哦。哦，世事累贼，无有出期，然可解脱，痛不可言。哦，因果显现出来的话，吼，真正是我都用话讲的对了。所以讲，如是无痛无恶无痛无烧，必如大火焚烧人身。哦，这谈论到的是类似的是讲这种条。哦，无恶无痛无烧，咱不如讲哦，生怒悲思苦无种。哦，啊无色受想行识的感受，眼耳鼻舌身身意的对吼，香味触法吼，会感触伫心，用伫咱的生活中，吼，拢会当因咱痛苦，会当火烧功德拿，吼，会当互人做不善。所以有根本头对啦，吼是得定啦，哦，你讲定十头啊，哦，拢会定十头啦，哦，认为讲好啊观念的话，吼，拢叫这外境偏去啊。哦，外境偏去，我人家无认知嘛，说投资啦，啊是讲各种的一款钱，讲要安怎去做，哦，拢讲我做赚足济，哦，结果咱经验、知识、经验无够呀，所以我你知识、经验讲有认知这对哦，看起来还可以，算还可以赚的话，有当时要运来叫了的，哦，这拢会产生讲吼，互人疼，哦，互人烧的意思是讲，互人烧功德拿这种。哦，互咱心就对啦吼，火气足大个啦，哦，脾气足歹啊，这一种的小孩谈论到这种问题呢，哦，互咱心足疼呢，哦，就插刀啊，你的观念就对，说我就有恶的意思是讲，咱个现对社看到跟层次的问题出来话吼，你认为是安尼，结果啦吼，你毋是安尼，一定是变成伤害。等你看到伤害时，哇，这是够苦哦！我骗钱哦，把我害，啊，都骗呀，害呀，啊，无要安怎，搁警察啦。所以这内底吼，也是同款因果伫个呢。啊，你若拄则来调整的话，有法度去伫生活中吼，咱调整来讲，咱讲个调整修行哦，敬业的行人的话，伫生活中来调整，若是这发生的话，哦，那么你挑起的念头啦，哦，经常所接触到外境这色的形色的问题，色就是形形色色的问题，哦，你会去思考看一下，哦，你会思考看一下，哦，啊然后呢，吼，你这个恶啊，这认为讲会甲你害啦，会烧会烦恼啦，吼，哦，你无欢喜的，对啦，吼，拢会减少啦，哦，啊若因果起的话，吼，因果起的话，吼。你有啥要转？会转是足歹转，迄叫做胳膊啦，胳膊会转的话歹转，足难转，毋是袂当转。修行加减转，因为吼，你来因果现前就出来吼，用这种机会啊，对啦，要叫你受果报。你明明看这好，结果对变歹，哦，啊无别人趁钱啊，对，白白你就了钱。你讲歹吗？我趁钱呢，啊，你啥较会了？哦，为什么？因为你去投资别种，你去做选入别种去，结果吼有赚的变家己变了，啊，当关系企业，哦，关系企业人趁钱，你煞了钱，哦，啊，这内底还是有因果啦，是有因果啦。但是当伫现实面的话，以现实面这样感受的话，吼，以现实面讲要来调整咱家己啦，调整咱家己吼的认知啊，吼来调清净就是讲。真正诶认知知识经验对啊，你是要安怎把握住你自己，哦，卖国家的利应该伤害的。哦，这就是讲有地位，这要谈到说这是智慧的应用吼，来谈论的。啊，若无的话，讲归讲，认知归认知，所他讲信行者少，哦，信的人了解，伊会相信，毋过要调整的话，就啥物用往往拢是去有遮。价值，上过他自信有哪价值啦？因为变化吼，你如何都看出人心啦。哦，你若次第升起的话吼，认知这发生的话，你才会当看到把握住一点，抓住一点人性吼，人性的应用，你才法都把握住一点。
才当将心比心去当出家。所以讲有恶有通有烧吼，比如大火，亲像大火啊，滚烧人生吼。那讲若人注于其中，一心注意，端生正念。哦，如果伫遮五恶、五痛、五烧内底其中一种，哦，你若有法度吼，一心注意，即个谈到一心注意，就是讲吼，你修行的方式啊。注意啊，这意念起的时阵，哦，色受想行识，如果讲吼，迄个意念起的时阵，你有法度讲先家坐，坐意思讲吼，先安住下来去思考一下。你先思考一下，哦，安尼会使袂？安尼会趁钱袂？看讲足好，讲足好，讲逐个投资讲足好，会趁钱袂？哦，如果你若有这经验，会使小可同齐去问一寡人、一寡主席，哦，注意耶稣讲伫生活中就是安尼。哦，你较有法度去把握住你自己啦。哦，你就较袂去伤害，迄叫做修行、调整咱家己啦。哦，所以讲吼，一心注意端生正念，哦，甲咱个色身、咱个迄个生活中。端生正念，即端生的讲伫咱生活啦，伫生活中就对啦，转为正念啦。正念就是找各种姿势，讲安尼是对毋对？哦，有会趁钱的，会趁钱叫做正念；袂趁钱的话吼，叫做歹念啦、妄念啦。哦，迄个是用安尼来谈啦。哦，所以言行吼，咱个现过吼，相互吼，言行相互是讲哦，拢共款吼，咱迄个言嘴讲的甲伊。行出来吼，来调整的话吼，拢爱共款一路调整，安尼你才有法度啦。所以所作著成，独作哦诸善，哦所作著成，独作诸善。家己一个人独作哦，独作诸善，不为众恶哦。你家己这样物件吼，意念去有痛有烧这种问题，只要你会当注意的话来调整你家己的话，你那个迄个问题你独善。善的话，独善的话，全部就拢善，你就袂去烦恼，你袂去受气，你就袂为虾米有转。哦，所以不为众恶，袂去讲哇，因为安尼去的话，都一连串的痛苦，哦，眼耳鼻舌身意所产生出来的分计甲分别直接伤害着。所以这叫他讲生毒度脱过其福德，生毒身躯咱讲修行的顶啦吼，是毒，家己所以咱个修行讲。生毒的，这咱个通路讲修行，讲叫一生，从头啊开始调整咱家己，哦，没有二圣，哦，只有一圣，哦，所以拄生活中先调整咱家己独善其身，做伫先清净了后，哦，那么咱讲有上师啊讲你啊圆满者，你智地圆满的话，讲回小向大，所以回小向大的话，是咱生活中哦，好啊来应付咱的认知。哦，无保护咱家己，毋通叫伤害着。哦，咱有教导咱的后头，互伊知影讲伤害处是多大，叫做回小向大。哦，回小向大是所做医生都开始到圆满成就，哦，叫做医生。哦，做生徒度脱过其福德，可得长寿。你凡之道是为五大善的。哦，这谈到过你会当长寿，长寿你爱修定啊，修定你爱认识较济啊，较有福德啊。哦，所以你较会当解脱啦。即谈入道讲，你会当互咱解脱了，个享受的话吼，会当做，称为讲大善解脱，大善是种解脱啦，解脱得哦，解脱叫做大善。好，阿弥陀佛。